谈到教育，我再次强调，教育是立国之本，而母语学校的地位以及母语学校使用母语作为教学媒介的权利是毋庸置疑也不容否定的。在2019年，也就是国政失去政权西蒙执政后的第二年，好几个团体入禀法庭，他们指控华淡小使用华语以及淡米儿语作为教学媒介是违反宪法的，进而挑战华淡小的合法地位。这个在马来西亚历史上是史无前例的，从联盟到国政执政时期从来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马华当时是反对党，我们是在野，但是我们依然委派代表律师申请介入，成为答辩方，以具体的行动全力捍卫华淡小的合法地位。各位，最终从高等法庭、上诉庭到最后的联邦法庭都否定了起诉方的挑战，再次确立母语学校的地位以及母语学校用母语教学的权利。各位，最近某些学者又发表了似是而非的言论，指控多元留学校阻碍国民团结，而吴清团长还说建议政府落实单元教育。 Hello， 够了就够了，我们希望他们尊重宪法的多元精神，也尊重法庭确定母语学校的地位的判决。华淡小不仅不是国民团结的绊脚石，多元流学校、多元流的教育更加体现马来西亚多元之美，是国家的宝贵资产，为国家培育了无数的各领域多元人才，这是没有人能够否定的事实。更何况已经超过20%的非华裔生在华小就读。各位同志，新加坡建国总理李光耀先生在他的著作《我的一生的挑战》《新加坡双遗史》中这么说的：1957年，联邦政府打算将中文源流学校转换成为马来语为主的国民学校，马华工会极力反对此事，政府没办法，因此妥协，华教因此保留了下来。这是李光耀先生说的。历史已经证明马华和华教有着不朽的爱情，我们跟华小共存亡，保护华小，捍卫多元流的教育制度，这是马华的使命和底线。无论是1957年又或者是今天或者未来，马华从来未改变立场，我们也从不动摇这个立场。